中医启蒙学欢迎同学们。今天我们继续学习中医启蒙学系列课程。故事：岐伯论治咳嗽。中医学认为，机体各个组成部分之间存在着密切相关性，所以中医治病应着重于整体治疗。那么，咳嗽的治疗应该从哪个脏腑呢？有一天，皇帝吃完饭，就问他的老师岐伯：“请问老师，为什么肺会让人咳嗽呢？”岐伯说：“五脏六腑都能让人咳嗽，谁跟你讲只有肺才能让人咳嗽啊？”皇帝一听，不明觉厉，说：“你讲来我听听。”于是岐伯就说了：“皮毛是归肺管的，皮毛先受了风邪，肺肯定就是直接的受害者。如果此时胃里又吃了点凉的东西，凉气沿着脉气进入了肺。其实脾胃属土，肺属金，土生金，所以胃受寒也会直接影响到肺，肺里外受寒，互相打架，就开始咳嗽了。”岐伯又说：“虽然咳嗽是生于肺的，但是受病的根源则有可能传自五脏，不要总是责怪肺，肺其实很无辜的。”这个故事生动形象地告诉我们，中医治病并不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而是要从人体内在脏腑之间整体联系出发进行诊疗，突出体现了人体是一个有机的整体的中医理论体系特色。人体脏腑五大系统归类法，肝有病必须考虑胆木筋的问题，反过来胆木筋有病，是不是也要想到是肝的问题呢？肺有病呢，与大肠、鼻、皮毛有关联。比如说秋天的时候，一般都是肺先感受到邪气，因为秋天属金，肺属金，所以同类相感，有什么风邪，肺肯定第一个倒霉。同理可得，冬天的时候就是肾先遭殃，冬天属水，肾属水。春天的时候就是肝先躺枪，春天属木，肝属木。夏天的时候心第一个受害，夏天属火，心属火。长夏的时候就是脾容易生病了，长夏属土，脾属土。秋冬春夏长夏，这是季节，相对应的五行是金水木火土，相对应的脏腑是肺肾肝心脾。中医治病的整体观念，比如咳嗽，岐伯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皇帝道：“治疗的方法怎样？”岐伯说：“治五脏的咳，取其腧穴。”有的同学说：“腧穴在哪里呀？”好，我们看一看这张人体后背的图。肺腧、心包腧、心腧、
膈腧、肝腧、胆腧、脾腧、胃腧、三焦腧、肾腧、大肠腧、小肠腧，所有的腧穴都在背后的膀胱经上。六邪的产生。六邪的产生跟环境、气候皆有关系，因此四季皆有相对应的外邪。春天的主气是风，春天要多注意感冒、头痛等风病。夏天的主气是暑及热，夏季的高温容易让人出现体温高、多汗或中暑等现象。夏末秋初之际，中医称为长夏。此时的主气是湿，若湿气除了会造成湿疹及皮肤病，也会影响脾胃运化，导致食欲不振。秋天的主气是燥，此时容易口干舌燥，皮肤干燥或出现大便干、干咳等情况。冬天主气是寒，若寒邪入侵人体，可能会畏寒、四肢冰冷。若伤及筋骨，则会感觉关节酸痛。六气化火。刘和间说，六气皆从火化，暑、热、燥三邪容易生热化火，对一般人而言比较容易理解。风邪、湿邪及寒邪化火，并不是空洞的理论，而是有实际意义的。以风而言，我们常说煽风点火，火风成火势，风越大，火就会越热。湿气化火是指水气郁滞，使体内的营气、胃气也受到阻滞而化火。寒气跟火看似对立，但寒会造成体表收敛，产生发热、无汗的问题，进而化火。作业治五脏的咳，应该取其什么穴？五脏腧穴在哪里？谢谢观看中医启蒙学，同学们再见。